快过来，快快快！又来了，这什么声音啊？缺油呗，缺润滑呗，那能搞不？肯定能搞啊，只要那个到位。哪个到位？我全都要。这小子这么喜欢这老车啊，又换了个车。往后面滑到底就是拆前面螺丝，好简单的。往前挪到底，拆后面。我们来看看，看一看哪里响了。润滑一下，试一下。声音是小点，但是还是没解决问题。我们拆来看。哇，这么紧，就这个响了，这个和它是一个整体的，就这个磨得太紧，以为加不进去。我们把它处理一下，先把它敲出来吧。好。这里面也没生锈，这个铁片的孔是只会变大不会变小的，它变大了，膨胀了。这个齿轮呢是个对称结构，这面是装不进去的，换一面就可以装进去。但是这个膨胀太厉害了，我们还是加工一下。拿个小锉刀，看着是塑料的，它实际上是尼龙耐磨材料。好，试一下，可以了。先往后上点黄油，非常的顺滑，齿轮里面也来点黄油，可以了，装上去。均匀的拧上螺丝，不能一个螺丝带死。那边也是一样的，拆开来弄一下。这个你看，这个不用处理，把垫子换过来，上点油就可以直接装，翻个面装上去就可以了。已经不响了，装上座椅就可以了。滑到最前面，装后面的螺丝。OK。好，我们先弄副驾驶，装上去就可以了。好了，两边都不响了。哎，不响了，周师傅，你看。有什么办法把它变成黑的？要就贴纸，要就做水转印呢，要就换一个。换一个不允许啊，条件不允许啊。对，那就做水转印吧。买了我给你做。做。